跟踪偶遇，这晚在跟踪偶遇，心中被他两个缺点不停叫唤，跟他对价。新鮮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眼神快要對我説話。這晚在跟蹤偶遇，這晚在跟蹤偶遇，心中被他兩個缺點不停叫喚，跟他對價。新鮮的冷風不准吹許他，他那又用眼神快要對我説話。英超19-30，阿森納主場拿下新賽季首勝。推薦分析：阿森納在上賽季聯賽中表現十分出色，38場聯賽取得26勝6平6負的成績，排在積分榜第2位。期間打進88個進球，失球43個，進攻端表現非常出色。在上一場比賽中，阿森納在英社盾中面對曼徹斯特城，以1-1的比分與對手戰平，最終在點球大戰中擊敗對手諾丁漢森林。諾丁漢森林在上賽季聯賽中表現較差，38場聯賽取得9勝11平18負的成績，排在積分榜第16位，與降級區只相差4分。上賽季失球多達68個。防守端表現較差，在上一場比賽中，諾丁漢森林在熱身賽中面對法蘭克福，以0-0的比分與對手戰平，近4場熱身賽只取得1平3負的成績。賽事解讀：在過去10次交手記錄中，阿森納面對諾丁漢森林取得6勝4負的成績。在上賽季2次交手記錄中，雙方各自在主場零封對手獲勝。從兩隊的實力來看，阿森納的實力佔據明顯的優勢。本次在主場面對諾丁漢森林，阿森納有能力取得勝利。大牛推薦阿仙奴。Shit.